结婚接新娘，不时都会加插玩新郎游戏，当中包括要新郎当众宣读爱妻宣言。微博流传影片，显示一个新郎接新娘的时候被迫即场宣读娶妻誓言，新郎勉强地带着笑容跪低，面对着长篇的誓词，他最后按耐不住大爆发，站起身撕烂誓词，令到现场的人都不知所措。你想说你最想听哪两句？我想听什么？我想听什么？我没可能的，没得假，你全部都买他，我走了。冇得宣言，好啦，走唔走？好啦，冇啦。但镜头一转，最终新郎就跪低读晒成篇宣言，而在夜晚宴客的时候，一对新人都笑得好开心，婚礼最终都顺利完成。好多网民留言话：天啊，个新娘仲要结！亦都有人话：女人的誓词呢？亦都有人质疑撕烂誓词都是一早安排的环节。其实相关影片早在2021年被上载去到微博，不过事件近日再度被炒热，所以影片再在网上疯传。